收到粉丝家的机器，拆开见惊喜。需要维修的直接进粉丝群，要记得或者清单记得看一下。19年的一个瑞兽，这火花也是同样很小，基本上没有了的。火石好像不对，间隙稍微有一点点。这样的外壳比较重的话，尽量不要拿着甩，不然的话甩来甩去之后，它这个间隙越来越大，还有一点点的地包天。看一下诊断报告，外壳松动。我用啥？我用棒胶粘的，帮我好好修一修。明显也帮我换一下，哪里不好修哪里。19年得换矫正针，这135得往上推一下。收藏，玩收藏的话，你就看看脑机吧。有轻微的磨损。想要收藏的话，看一看脑机，还有中窥这样的。因为中窥这样的都是已经停产的，卖一个就少一个，市面上就少一个。这机器没问题啊，是真的。中窥的现在价格不等，基本上是500-600往上走。稍微有一点点紧。OK。这个螺丝也没上紧啊。这火石太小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正品的，换一颗火石试一下。像这样用久了之后，稍微把螺丝伸一伸，这样的话顶得更深、更紧凑一点，摩擦的火花也就更大。轮子可以可以用，没问题，做一个清理就可以。都一直很干净，这棉线不用换，这么长，这比脑里的还长，不用换，这么长换啥的？换它干啥？这还可以用小半年呢。棉线不用换，碳化的部分剪掉就可以。会不会掉漆？它这个不是漆面的，它这个是镀的，表面镀的一层。只要爱惜的话，这个表面的镀层它就不会磨掉。当然你说磨不掉，它有的人不爱惜，是不是？它一样还是能磨掉。铁杵都能磨成针，铁都能磨的没有。你不要说漆面的，所以说还是和个人的爱惜程度有关系。纯银的它质地比较软，所以说的话，一般你买常规纯银的话，就图案不要太复杂的。如果说图案你喜欢图案复杂的，就是雕刻那种深雕的话，那你就选择盔甲的，它就不容易变形。如果说你又要图案很复杂的雕刻那种深雕的，你选择常规的话，它就会深雕的话会降低它的强度，它就容易变形。所以说图案越复杂就得选择盔甲的。OK，祝大哥永居愉快。